大家好，我是二强，今天带大家来赶海，看看这个木桩。夏天来赶海的时候，一定不要踩这个木桩，因为上面的栗子能把人的脚给刺破。听我爷爷讲，古代有一个人，他就踩这个木桩用脚踹。现在这个坟头上草应该有这么高了吧？话不多说，走，咱去赶海。看没看见前面有一条水流，咱跟着水流走，肯定能找到货。来 ，come on！ 哇，收获！看这个毛哥还是开着口呢，用手不怕被它夹住。来，小点声。我这，开口了。哦，哎，挺大的，收走，带着回家。哦，看水流当中肯定有货，又一个。哦。 走，带去找一找。哇！哇，好大的猫眼螺！哦，看，哇，这皮表光滑，哦，特别有柔韧感啊！来，让它测个水。呼，哈哈，特别好玩。今天回家有的吃了。来赶海不虚此行啊，挺大吧？ 走，继续咱的赶海生涯，继续往前跑。哇塞，看，发现一个鬼头蟹啊！我们这边叫鬼头蟹，不知道你们那边怎么叫法？看，正在卧沙。哦，不要被它给钳到哦。它的钳子虽然小，但是也能让你见脸红。呼，漂不漂亮？ 啊，呼呼，跑了！看见你这么辛苦窝沙的奉上，今天我就饶了你了，进去吧，拜拜。今天没想到能抓个八爪鱼，看，啊，流水了，嘿嘿。行，今天收获还行，装起来，哇，现在已经弄得挺多了，得去这边流水去看一看，有没有什么好货。走。粒子太多了，没货。你在这边，哦，有货！哇嘿嘿嘿，我不敢用手拿了，太活了，水热了。用我，嘿嘿，快到桶里来吧。今天第一个花盖蟹收了，走，什么？ 哦啊这钳，别钳了，求你，撒手，哎老铁，轻一点，哦啊，一开始我想放掉你，你这样进来吧你，你钳我一口，我也得慰劳一下。 哇，看，不知道你们看不清楚，看全都是小泥螺，特别多。这种又叫海瓜子，反正挺好吃的。全部都是，片海都是。等过两天天热了，它们就慢慢长大了，有食物吃就长大。现在还是特别小，不要了，放了。大家介绍一下就行。哎，金钱螺。 看都这么点儿，过两天都会慢慢长大。
哇哇哇哇哇！哦，是不是昨天晚上风刮特别大？我们这边昨天晚上刮了有11级风。哇，看这是啥？在我们这边叫两面鱼，顾名思义又叫老板鱼。看，像不像俩眼睛带一个？对，漂不漂亮？看为什么叫两面鱼？呜、看，又2只眼睛。啊，提走。哇，看，给你们拿下来看看。哇，好多的金钱螺，好多啊！就是都是太小了，看，好多的金钱螺。哇，都是金钱螺。哇，前面发现一个大爷正在抠蛤蜊，咱赶紧去，过去看看。走。大爷，你这挖啥呢？文蛤啊，多不多？很少，很少。拉半天拉这一斤。哦，看大爷拉半天拉这么些。你是抓多长时间抓这么些啊2个多小时。2个多小时啊？啊。冷不冷？不冷。这里你一活动它还热。对，干活就不冷。就是。看大姐抓这些。大姨。大姨。对。大姨。我都60了，你不喊姨啊？哦，大姨60了。啊。那得喊姨。看，全都是这种回家爆个蛋特别好吃。对。炒哪嘎呀？行，大姨你忙吧，我走了。好。拜拜。嘿，看，漂不漂亮？老板鱼。哇，今天最大的收获就是它了。如果没有它的话，今天晚上真桌上少一顿饭了。看，今天还有抓了一个八爪鱼、泥螺，哎，看特别好。还有，哦，我就怕它钳，刚才把我手给我钳破，现在还疼呢。啊，装起来。行了，话不多说，喜欢赶海的朋友啊，关注我一下，每天更新。拜拜，回家了。走喽。